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嘿，不能吹了，知不知道？我还要睡觉呢。他又开始打呼噜啦，他实在是太吵了，我要叫醒他。烦死了！你不要再吹了，行不行？我要把你的喇叭给你弄坏。让你吹，让你吹，我看你还吹不吹了？哼，不能吹了吧？我看你还怎么吵我睡觉？你要干什么呀？我要组装上喇叭。嘿嘿，你肯定组装不上了。咦，怎么不对呀？我就说了，你组装不上吧。好了。哎呀，不要吹了，太难听了，烦死了。我睡觉再也不打呼噜了，快点拆掉吧。哼。